老字号炸酱泡面本来应该当干面吃，先把面煮熟捞起来，再加酱搅拌，香喷喷的一碗让人口水直流。却有一对情侣，女朋友把炸酱面加水煮成炸酱汤面，煮成汤的你会感觉如何？怪怪的，没有吃过了。男朋友想吃炸酱面，女朋友却煮成炸酱汤面，让他几乎第一次看到。女朋友却说南部都这样吃，煮汤再加蛋。男朋友说这辈子第一次看到，根本刷新知识。被女朋友回高雄都煮汤，是你见识少。两个人还吵到分手。我觉得太夸张了，但是汤的真的没有人吃。我冇煮过，全部拢加落来，拢袂歹食。炸酱面干汤怎么吃？网友说我也都吃汤面，怎么不能煮汤？就当一般泡面啊！把女朋友当笨蛋问，活该被分手。但有网友到了台南吃了这盘炒面，他好疑惑地发问，老板说这是炒面，盘子里有面条、青菜、肉丝，汤汁却满过面，让他质疑老板是不是做错了。那老板，那个汤汁说进去了，那不就 OK 了？真的大呀！真是大，你一定要加满汤汁，因为伊在。也 Q 多再倒出来，还是炒面的做法，先炒料再放面，最后盖上锅盖让汤汁收干。同样的做法，网友那盘可能收汤时间不够，被笑说这是加了汤的炒面，炒面加汤超值哎，只是跟平常不同做法，其实都好吃，颠覆口感想象，也引起热烈讨论。记者侯国文、蔡双杰、林智慧加以高雄综合报道。我是方彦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彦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